兰朱贺松，有请。茶余饭后消遣娱乐一下，刚才这二位老师也相当的优秀啊，一位叫高玉凯，一位叫王善颖，是，这也是德云社两个来说吧，这个特别年轻的相声演员，哎，说的非常的搞笑，现在在这个德云一队对啊任职，当然人家这个相声说的也风趣幽默，是，但由于时间关系，得让他们后台休息休息，歇会儿，这场把我们哥俩串上来再给您说一下，可能有认识我们的朋友。也保其实有个陌生的朋友，做一个自我介绍。我的名字叫做靳鹤兰，德云社的一名年轻相声演员。好了，不要了，不想鼓就不要鼓了啊，也不用勉强你们自己。这是我搭档，好多朋友对他比较熟悉啊。说什么呢？就说一个搭档。不够了。面瘫，就死羊脸。是我搭档啊，姓朱，叫朱鹤松。啊！逮不着你们。好多朋友对他很熟悉，又都是老朋友了。哎，对了，这又一定认识对吧？捧哏巨匠，谦不到啊，这就是这谦虚啊，就谦虚了啊。怕我捧哏巨匠，这真是。实至名归呀、啊！巨匠，说什么都不听。一名也是优秀的相声演员，来德云社也不少年了。哎，多说几年。对啊，尤其近几年这个风格呢，越发的明显。哎，就是认真负责，说好每一场相声，做的还远远不够。这你这个认真负责，真是你自己说这话不脸红吗？不脸红啊。就你在舞台上，你这个状态啊，每天都会给我带来一定的新鲜感。你每次在舞台上表演，你都是按词表演吗？我是认真负责呀。认真负责得按词儿说呀。对呀，我按词儿说了。你词上都有这些话吗？有啊。那文本在哪儿呢？我们家呀。我能把我的词儿给你吗？咱俩表演文本都不给我，你不说你的词儿，我不说我的词儿，咱俩文本单独分开的，不在一张本上吗？这不是两个工种，你这不叫逗哏吗？我们这不叫捧哏吗？逗哏捧哏，但是咱是一场买卖呀，那不是你认为吗？这不是我认为，一场搭档一场买卖，咱们是一个 team 啊。对呀，汤姆我是。咱俩的文本得在一块儿啊！行，下回把我的给你，行吗？天天在舞台上都逮不着你，你逮我干嘛呀？那这事你要干嘛呀？我还不知道你要干嘛呢？我能干嘛呀？我们都被动的。我能干嘛呀？我也没主动啊。我这人在台上，我就受的是你的凌辱。那是你觉得，我还觉得你凌辱我了呢。今天我在舞台上跟你表演，我都关不上嘴儿。我都对呀、啊。怎么对不住你？对呀，就是因为你不说话，就叫冷暴力。冷暴力最可怕了，我告诉你。天天台上就看你在这叭叭的，那个话腻的劲儿啊。相声演员，你不得说吗？你说相声，说相声，你不得说吗？说的不是我们逗哏的任务吗？你也不说呀。你说了吗？你上台你讲笑话了吗？讲了吗？谁规定上台就立刻就得讲笑话？你看又谁又规定了？那你讲，你讲一逮狗熊那个讲，讲一个呀。今天我演人肉，你支配。你不讲那你想讲哪个？飞机翔座？不啊，那你想讲什么？你讲哪个都不想讲？耍个狮子行吗？不行。在北京给北京观众玩耍，到天津父老乡亲面前，
不用不用，不耍不耍，咱就今儿就咬死了，不给他们耍。谁说没用？啥呢？今天怎么行？咱们这是让你宾主，没有那意思，我就让你宾。咱们相声能有耍狮子吗？你这个语气，哪句话是相声话的？谁喊咱不耍？你话都说出去了，我不耍，不耍，还耍谁呢？在这儿。啊，那你讲笑话，笑话也不讲，狮子也不耍，你管我呢？行，那我不管你了，来吧，咱俩跟这儿站半个小时，下班行吗？啊，不站半个小时，一个都不走，也算能耐。我们都不走，怎么这么闲呢？看，那么的舞台上，你就起一个辅助的作用，这不辅助着呢吗？我这等把腿都挡上了，还不行吗？下回把桌子这再挪一桌，把它站起来。对不对？台上你看看人家别的捧哏演员，人家是什么样？这不也这样，不也站这儿吗？人家是怎么为窦文的服务的？不也说话吗？有你的话密吗？我就说的没人说了，话多就是错误，等着化疗呢，说谈话治疗。哦，你懂这包袱也这样。别老这么多话，帮着点舞，这帮着你拿我交朋友，谁拿你交朋友？说你讲啊，我这为观众鸣不平呢，这是鸣什么不平啊？好几百钱花着都这一个笑料没有，咋知道？咋知道？不耍。这话全让你说了，对，你说不耍，说。那我说不耍，怎么打我死磕呢？这是。你给观众是认真负责演一场出不就完了吗？那你没那么多话，有那么事儿吗？那么你在这儿，你把话都说出去了啊，在这给大伙耍一个吧。哎，到这儿说吧，哎，你耍不耍？哎呀，到哪儿都耍，到北京也耍，哈尔滨也耍，长春也耍，到天津了，回家乡了，家乡父老不耍了，不耍好办了，这都你的话吗？对呀、啊，我说的。你一句话的话的意思都让你说出来了，那你说那是不是不让我耍的意思吗？那你有什么反驳语言？你反驳你说呀。那有反驳语言早反驳了吗？等到现在吗？对呀，你得认真负责，你这种你都对不起那十大班规，后台那十大班规第九条写的什么呀？第九条写的什么呀？不知道，十大班规贴了五六年了，不知道写的是什么。第九条那是什么呢？观众让干什么就干什么，别那么多浪话。对不对？观众这么多字儿吗？衣食父母，这都是口口声声衣食父母，衣食父母，身上穿的吃都是父母给的，父母让耍耍呀。我这他妈被动被耍呢，我在这儿不耍，讲个笑话。一天到晚的受女支配，天天的耍狮子耍狮子，你怎么这么喜欢看耍狮子的呢？四连盘你会呀、啊？吹皮手套我也不会呀、啊。对呀、啊，那你也不讲包袱，也不吹皮手套。你要想看耍狮子，看庙会的多好啊！你干嘛呀？干嘛呀？能干嘛？我还能干嘛？你说我打上台，我干嘛呢？对呀、啊，跟你聊两句天儿，我终于迈出去了，终于把他的实话炸出来了。你上台你干嘛了？这今天我上台，我也不知道我要干嘛。传统相声都毁在你们这些人手里了，节奏松散。咱要点脸吗？咱要点脸吗？我节奏松散，我又赖我，对吧？就我真的知道为什么想跟你合作吗？为什么？我就喜欢你这个一本正经在这儿给我耍混蛋。我赖我，那么舞台上表演捧哏演员，你就站好你的职责就得了。那么观众人家花钱买票来了，人家听个乐听个开心、也不是看你天天都是耍着我，你干嘛呀？什么也不干呢，就是跟观众聊聊天儿。你跟他们聊啊，这不聊着你不嫌我烦吗？我不让我说。你跟他们聊啊，我不让我跟你聊了又。你跟观众聊聊天儿，拿我开玩笑。行行行，不耍了不耍了。
就不，哎，行行，不管。在哈尔滨玩去。从哈尔滨，从哪儿来？没事儿。不是，我的人家当然关注你，要求咱们可以去实现。嗯，过多的不要太过分。毕竟这不是我本职工作，你就不要老拽着啊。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啊。对吧？当然关注人家买票来了，确实人家为咱人家服务，对人家开心是首要目的。没错。毕竟你说来到德云社这个剧场来花那么多钱，对吧？你说八十也好，二百四也好的，人家在这儿就为了图开心。没错，对吧？尤其现在这个日子，这几天你又高考，对吧？在这么重大的日子里，朋友们还来听相声，这家里看的都没孩子哈，对吧？来这，人家为了高兴来，图个开心快乐，对吧？你花多少钱来到剧场，带走的只有快乐，对，带不走任何实质性的东西，嗯。对，尤其现在剧场呢，看这个状态，剧场现在是卖什么都不卖呀、啊。卖水，哦，卖水，水啊，卖水啊，还卖水呢，还行行啊，多钱一个人？6块，6块对。啊，真黑。咱说卖水这个来说，有那个北京剧场现在卖什么果盘？对，卖那个水果，对吧？也不让带走。那肯定。对吧？你这水可能还能让你带走啊！你不带走呢，当然他也不能循环利用这东西，对吧？你带这儿，你花多少钱，对吧？开开心心图个乐。对，他不像你，比如你好多做买卖、做生意，你跟人家不一样。怎么不一样？人家你花钱了，你就能带走实质性的物品，是吗？多新鲜呢！你买东西，你到超市买东西，花钱了，不给你东西？您说的还真对。对吧？你当然现在钱也毛了，带钱也毛了，有好的你不用过去那钱值钱哦。就跟后台刚才跟孩子聊天也是，现在你他们上学时有好多孩子都00后，对吧？00后那是一上学家里边一给钱50、100的呗。嗯，对，我记我小时候那上学家里哪见过那么多钱？那可不，你那阵真是还要粮票呢吧？得啊，那么那阵家里一给钱。天天的2块钱，2块钱。嗯，后来到我上了中专了，我都07年了。那阵上中专的时候，家里才给10块钱生活费，1天10块钱。但那阵10块钱能买不了东西。嗯，那阵你要多拿10块钱，你要办那个金融超市什么的。我记得那阵我在那天坛那上学，有个北方取校，但是我在那上学，你要拿10块钱。我们都是北方取校的，都是取校毕业的。我这么多师兄弟呢。那时候在这个就在这个北方取校，我们后台好多演员都是北方取校的。你前面谁说了？刚才王志勇，啊张盼，啊张鹤晴，张鹤晴，那是我师哥，那真是那取校是正经我师哥，他比我大2届，要高一。高一点，当时比我们还大，他那是02级、03级的中专，就我是。好，这一趴过去，我们聊点别的吧。花240块钱跑这儿听他生平讲述。本来没多少话，你想一带而过的。在哪儿上的小学呢？在红桥区啊，在那个，当然现在小学都没了啊。后来在河东上过，河东呢有一个叫前程小学啊。后来初中也特别好，挺好，也在河东，叫102中学啊。你都认识啊？都认识，也是重点名校。名校在河东区呢排名第2，这也特别优秀。因为当时我上初中的时候，我小升初的考试我是 UA。啊，男人说这也没有什么用，最后也说了相声了。这跟相声有什么关系？又赖我？我在哪上小学上初中跟咱相声有什么关系呢？我真的话说，我错了，我又错了。我跟你聊这个了吗？对，我跟你聊了。你问我？别说，你在哪上的？
你管着吗？聊天吗？这个我不想跟你聊。你上的什么学校？我是小学，我这个小学说出来那真是就绝对。在哪儿？咸阳北路小学。啊，咸阳北路小学。初中呢？灵丹堡中学。我这小学小孩是学小孩吧？对，学小孩。中专呢？取消。就你这个人，就是张着这个嘴，露出来大耳朵和牙，问我上什么？你为什么不问我是高中在哪上的？你还能上高中？没有。那你画什么呢？这画你有点礼貌啊！你得问问。因为我认为他跟我在一块儿上的，肯定也就那个中专的水平。中专的是高中同等学历。同等？跟谁同等？就跟高中。哦，跟高中的是同等，一样的，知道吗？但是同为什么不上高中呢？我不想去呀、啊。可以不想去吗？可以，可以呀、啊。对呀、啊，我们那阵就不是，我们那阵一般想去，他不让去。我们老师是劝你，不行就走了。怎么了？我们那粉流那个。对，你确实你还不如我了，是吧？因为我好歹我上初中了，嗯，我初三上第一，上中专，中专在哪儿？中专就在那个贵州路附近上。贵州路，贵州路在哪？滨江道。不是，贵州路在哪儿？就贵州路。上什么学校？那不能说。中华之冠。中华之专，对，那个学校为什么不上学校呢？学校的学费贵，中华之专很便宜。跟你们说啊，我们学校现在呢也便宜，是吧？我们那上学也不贵，不聊那个钱，不聊钱。来中专毕业以后就说相声了？没有，这上大专。还上大专？多新鲜啊！我上中专头一年，我就把大专全交了。三加二啊！这点好政策全让你干了。你小学是不是七年制、五年制？我要加那个人话音，我们这叫三加二。三加二，对，哦，就是中专连大专，对，连制，对啊。就我一进去，那校长看我就好苗子，那就全变了。你就着不了了，你就着不了了，看你就有那个奶坑的脑袋。对呀、啊，老魏摸还舔着脸考本科呢，一块就这儿读吧。啊，对，就跟着这个中华这支专，哎，对，上了五年，上了五年呀，五年呀。这跟相声有关系吗？没有关系。还能问问学什么专业吗？我是会计。会计速记员吗？我这我咱知道啊，有这个大字的旁边那本说，他这边打啊，快速的记录下来。你别看他们没笑，我笑。笑什么呀？我笑。会计算账，算账。算盘，算什么嘛？点钞，快点啊！哦，这个都是你们。哎，五张五张点，哎，五张、哦、一张一张点，来一个，计算器，当，对不对？对，电算花，来电脑，一直缠啊，来电脑，嗯，会计，哦，练这个，这挺好，这个，对，这一般来说我不知道，我就没上，没上。这个你对口是什么干什么的？还是电视节目？谜底就在谜面上。哦，就是您，咱聊咱圆子吧。对呀、啊。就是发钱，对，会计归你的管着。对、啊，算账过账。这不错呀。对呀、啊。就如果说就是银行工作这个
跟你一样，这是啊，可以，银行也得有会计，他也得算账，这都是算账，对，各个公司呀，做账啊，花钱的，这都归您管，对，这不错，不是归我们管，是归这个会计管，啊，对呀，这归会计管，这挺好，好，挺好，是挺好，那为什么不从事那个行业呢？我没有会计证。你这五年在干什么？这五年钱怎么交的？学习呀、啊。学什么呢？没学会。这五年光搞对象了。没有，怎么没学会？那玩意儿是个脑袋就能学会。花了五年钱。对呀。到那儿学没学会？那你学的干嘛？我哪知道就没学会。你不得先学五年之后才告诉我不会。我去第一天我就告诉我学不会，那你就输在了起跑线上。哦，都是先来了。对呀，怎么着？你人生没有担当怎么可以呢？哦，这就跟我们取笑招生是一样的。对呀、啊，行不行？你先进。对呀、啊，你先把这三年的学费交完了。对、啊，毕业以后你该干嘛干嘛去。对呀、啊，你得学三年不会说相声也不犯法呀。那就是学五年会计不会算账也没事啊。对对对对。对呀、啊，那有的是三年相声学完了开滴滴的。啊，对呀、啊，学了几天相声耍一双节棍。对呀、啊，饿了吗？对，这个也有。这个能理解，是是能理解。但是现在你从事相声这行业也挺好，还可以，也挺好，确实是。哎呀，对了，你很省事儿，那省省事儿，对吧？费不了多大劲，对，把钱挣到手了，没几百块钱坐一热，上台一聊，这不钱到手了吗？不要把自己说这么贱啊，花好几千块钱坐一身热玩儿，那你说对不对？演出服，演出服一个，跟这聊聊生平，还有9分钟，咱就下班，对不对？哎呦，赶紧的，咱得聊点正题了。光跟你聊生意，真是您跟门口张大爷、李大爷聊天，对吧？你还花钱呢，是不是？这还挣钱？不是，哦，不是。你这么话说的，这聊天这么容易呢？那可不简单呀、啊，哪那么容易？聊天简单吗？你能带动几百人跟他一块聊天这么容易？那可是，他不跟咱们聊，跟谁聊啊？那倒也是。对，但是说你上这些学呀，都是为了你未来呀做一定的铺垫。这话是说漂亮。上学你最主要学的是什么呀？什么呀？是知识。对呀，耗的也不就是岁数。这说话就消极。青春，青春。对吧？那是你人生最美好的一个时间段。真是稍纵即逝。对了，嗯，毕业以后啊，从事你自己喜欢的工作，甭管什么工作，对呀，都是为人民服务。哎，这话对，这你觉悟高啊！那是，天天跟你搭档的觉悟肯定得高啊！哎，都是为人民服务。对对，不要觉得自己，你说从事相声这行业了，跟你自己的专业你都不对口了，你就看低自己了，觉得自己下作了啊，下三滥了啊！不要这个想法。没有，我都觉得你们下三滥。我们怎么了？咱不都一样的工种吗？心里暗骂，对不对？都是一样的，哎，为大家伙送去欢乐，真是服务行业，服务。服务行业知道要求是什么？要求什么呀？笑脸迎人哦，以和为贵。对，这是人服务行业应该做的。对吧？笑脸迎人，各行各业都这样，都这样。多新鲜呢！你们相声演员，你看哪个上来苦大仇深的啊？冷着脸的上来的，那哪行呢？都得乐乐呵呵，是上台规矩鞠上一躬、嗯，拉近距离客客气气的，比多人不怪。哎，对吧？这就是讲究。尤其像咱们中国来说吧，这是礼仪之邦。哎，这也是文明的国度。礼仪礼节，你得讲究这些。太讲究了，不要看不起任何人。就刚才咱聊，你是做小买卖，甭管多大的买卖，多小的买卖，他都得给你客客气气的。嗯，和气生财。你比方说吧，好多朋友有那个现在，比如我们上学那阵儿，年纪轻轻的，别说那阵儿了啊，我们20多岁步入社会以后了，开始学习抽烟。这是陋习啊，摒弃掉，以后现在孩子不要学习这个。但是那阵来说有好多那个教我们抽烟，但是刚开始抽烟的时候呢，你是不懂得牌子，也不知道什么烟好抽啊，什么烟不好抽啊，什么烟什么价位你不了解。哎，不知道啊，怎么办呢？到那去问问那个卖烟的人，人家呢都得耐着心的给您介绍。那可不嘛，当然一进去老板特别客气，看见，哎呦先生您好啊，来看看烟呢，咱这什么烟都有，看看有没有您喜欢抽的牌子，您瞧瞧，多客气，嗯，都得如此。他跟你客气，你跟人家也得客客气气。那可不嘛。老板，我瞧瞧啊，我这刚学抽烟，咱不太懂，我问一问啊，咱这个红塔山多少钱呢？红塔山呢，8块钱。啊、哦，这还成啊，还成。黄金叶呢？
黄金叶啊，10块钱，也还可以啊。那三五多少钱呢？三五您还问呢？3五1.15啊。就是他们有说那个中华，中华这个烟咱这多少钱？有中华呀，中华稍微贵一点，68。但是您要想抽这烟呢，买没了。别这烟呢，平时抽的朋友不是特别多，有时不太好卖，对吧？你要赶上了卖出去了，我们上货的时候不多上，赶巧这2天没了。您这样要想抽呢，过2天上货的时候我都给您存一点。这2天您看看，拿别的烟就我抽2天，您看成吗？实不行，旁边还有烟摊，您往那瞧瞧去，保证也都是真烟。您看看怎么着，说话客客气气的，对吧？甭管怎么样，笑脸迎人都得这样。我觉得这还不叫客气，这还不客气，你身上没有肢体语言呢。这还不算肢体语言呢？这不算肢体，你这得活动起来呀。我也没站住了呀，这活动起来该用就得用啊，转2圈，对不对？你哪有这样的？没有。我能理解一下，你是这意思？你说把这些礼仪礼节加起来？对呀。不行，怎么不行啊？过分的热情你就害怕？不可能。你不信，你再看看。越热情我越美。哎，没有，老板特别客气，一看见，哎呦，先生你好啊，来看看，来呀，来呀，别不好意思，来，进来，进来，进来，干嘛呀？啊，哦，抽烟呢，来，抽我。为了您，今天我就是烟啊，来看看。这老板看见你这个状态都想戒烟了。我这瞧瞧啊，咱怎么不太可能刚抽？我这个红塔山多少钱呢？红塔山呢，8块钱。鞠个躬。那你黄金叶，黄金叶10块钱。哎，我作揖了。你三五多少钱呢？三五您还问呢？3五1.15。大千儿，我给您还一个。没看过《还珠格格》，不知怎么对付你了。不该问啊，不该问。咱那个中华多少钱呢？对不起您了，中华呀，卖没了。火。不能过分的热情，容易给人吓一跳。适可而止，对吧？当然，咱说回来，这是现在。哦，现在老板客客气气做买卖的笑脸迎人。对，过去也不这样。不是吗？过去有那个买卖也不客气。比如说，过去有那么一个气死3条人命的买卖。哎呦，气死3条人命的买卖。对，当然这句话运用的修辞手法啊，就夸张了，夸张了一点点。过去有个行业叫当铺，当铺，对，当铺，哦，现在叫典当行，当当，就抵押嘛，抵押。你比如说家里，咱现在收的东西都是值钱的，什么房契啊、地契啊、车契啊，都是这些值钱的东西，人家才要。过去不是，过去是什么都收，专门啊服务于这个穷人。但是他为什么气死3条人命呢？他就挣着你的钱，他还气着你。说你琢磨去吧，但凡你想往那个地方换钱花，你肯定是缺钱。那肯定等着钱用呢。他就拿你这心态，你越缺钱我越不多给你。他就那么气着你，乐意当当，不乐意当，你走了他还不搭理你，人家不拦你，就是这样。但是这种行当在过去，那您怎么这么了解这个行业呀？但是这个家里有从事这个行业。谁呀？我爷爷。哦，你爷爷被当过？家里太穷了，把我爷爷当了，有点语无伦次，对不对？谁说的？不是，我这什么意思？我爷爷过去，他年轻时哦，在这个当铺工作。嗨，我理解错了，是你理解的太错了啊！那是家里都得生活，也得养家糊口。因为我爷爷这人呢，有点小毛病。什么毛病啊？脾气秉性比较慢，那不叫毛病。说话慢性，这就不叫毛病。你觉得不叫毛病啊？你看得多慢。是吗？要咱们正常聊天，你干嘛去？我说干嘛干嘛干嘛去。对，这正常人。对呀。我爷爷不成，他怎么说呀？他也跟人聊天去啊。你干嘛去？他这么聊天，这不叫毛病，这就是还不叫毛病，就有一点吃傻了。吃啥呀？你说好慢一点，时间这么不好吗？就慢一点，无所谓。说话慢性子，
你这找工作呀，它不好找，啊，而且手头上各个方面它都慢一点。哦，对吧？你去哪找工作，他找这麻利的。对对对，对吧？你这要慢，他不成。嗯，找来找去，最后找到一家当铺，到了当铺了，老板人家得考核呀，嗯，对吧？先问问先生，您都会些什么呀？我什么都会。他还什么都会？他所谓什么都会呀，就是什么擦个桌子呀，扫个地呀，摆个桌椅板凳啊，他这些杂活灵活我都能来。哎，我受累的活我都能干。他是这个意思。老板理会错了，他以为是什么了？他以为来了能人了，因为也是赶巧了，过去当铺的先生来这说话，人家都慢。人家说话慢是为什么呀？给人家旁边有写账先生打一时间差。哎，为了拉长筋儿，但是赶巧我爷本身就这样。嗯，老板已经坏了。这保不齐这别人当铺跳槽过来的了，这样您委屈委屈吧。嗯，您站在三柜您看成吗？什么叫三柜？过去当铺分头柜、二柜、三柜。这头柜什么东西都是值钱的，嗯，珍珠玛瑙、翡翠、玉石。头柜、二柜、碎木家具。三柜日用百货，我什么都要，就是一般来废品了、破烂了，三柜都收。你瞧，啊，那是我爷您刚来嘛，您就委屈吧，您站在三柜吧。先来这个见鬼损失的。对，我爷就行了，在哪都行。对吧？只要能上班，能挣钱就成了。好，头一天上班就来这个当东西的小伙子，来了这么一位，家里什么情况呢？老母亲病了，急需用钱，家里你想，家里边要有人得病了，花钱呢如流水一般。这小伙也是，家里边该花钱的没有钱了，找亲戚借都借不来了，实在没辙了，当点东西换点钱花。当什么呀？当了一个他工作用的东西。嗯，脑补。脑补。对了，这小伙子戏班工作，哦，打的那个脑补，哦，拿着这东西就来了，打铜场。对了，这还三贵州吗？家人您看看这个，走，脑补送上来，我爷爷伸手这么一接，低头这么一看，坏，不认识，脑补都不认识。你要觉得现在你要说不认脑补，这确实跟傻子一样。但是过去不是，这个东西正常人家不可能买个脑补放家里。现在正常人家也不能买个脑补。对吧？你专属的用处。对，你正常人家谁给你买快板放家里放着呀？就买五十多副放家里边，这都是正常人吗？对吧？过去也是，这都是戏台上用的。对，专属专用吗？我爷爷那是家里穷吗？揭不开锅，谁有功夫看戏去呀？不认识，他不认识还不行，他这个必须有一个好的演技，得开阔，见多识广。因为什么呢？你得介绍一下，一会儿得唱当。唱当就是什么呢？把这个东西它是什么模样的，当多少钱的，旁边记录员都得记录下来，都写下来，写一个收据。你熟当的时候得拿这个当铺，你得熟当来。真好，对吧？他这不认识坏，我怎么唱当呢？嗯，人家怎么写呀？他想个法子，我先问你，你打算要多少钱？然后我狠狠地往下给你压价，嫌少你自己就走了。你有招了，你一会儿别加了，你觉得太少了就不当了呀。是，这件东西当多少？想要多少钱？先生，您这样吧，我跟您说点情况。嗯，我家里母亲病了，我急需用钱，我挺困难的。这东西买的时候呀，50多块钱，我不多要。30您看成吗？要30。30干脆要了。不要。不要干脆什么呢？是，咱都有个划价，对吧？对，您打算给我多少钱呢？1块。要30给1块。小伙子也没愣。嗯，跟我聊天的吗？没那么划价的呀。对，你30你划价，好歹你说对我20，对吧？咱俩我再说28，你说23，咱俩差不多25、22的，我能拿这钱，对不对？您这1块这价有点拉太低了。母亲病了，您还还手，您看10块行吗？不行，就1块。就一块。您这人，您这是我母亲病了，急需用钱，您高抬贵手，您帮帮我，您这1块钱确实是当了，确实着急。他说当着我爷爷了啊！你再想一想。我想什么呀？
那么母亲病了急，用钱一块钱也是钱，少当少赎，当了。价格谈拢了，对吧？这边你得收当，收当就得唱当了。拿能活自己看半天。写，写大先生把笔拿起来了。先生您说吧，准备好了啊？写，破铜烂铁，缺箍短炮，救火用的铜草帽一对儿。铜草帽，他这边唱一唱，写大先生也乐了。什么玩意儿，先生？我没听错的话是铜草帽，铜草帽是铜的，是草的呀。这是个什么质地呀、啊？这真是铜的，画这个铜的时候放草进去，草不着吗？这个东西很神奇，我一会儿得看一看啊。多少钱的先生？一块，倒是不贵啊。写完了，当天撕下来给这小伙子，小伙子低头这么一看。这是我的东西吗？我的脑火改名了吗？我代用不用的，我也用了五六年了。我刚知道它叫铜草帽。好家伙，还怎么着？救火用的，平时都不能戴吗？就得救火的时候戴着它呀。我们家倒是着过火，我也没戴过呀。这带他救火，头皮都得烧没了吧，毛囊都得烧坏。哎呦，我熟的时候得是这件东西啊。得嘞得嘞，走了，谢谢您吧。哪儿当票掖口袋里了，一块钱给母亲买点药根本不够，还得当。接着找吧，戏台工作的又找一个戏班用的。什么呀？单皮鼓。单皮鼓，对呀，这底下木头圈子，上面有鼓面。拿着单皮鼓又来了，到了那个当铺呀，这个东西他都挺有意思，也不找别人，就找我爷爷。但是他还不知道我爷爷叫什么名字，给我爷爷起了外号了，铜草帽。铜草帽，你戴个铜草帽？我戴呢啊。来活了，您看看这个吧。走，单皮鼓递上来，我爷爷低头那么一看，还是不认识。这很正常嘛，都戏台上用的吗？哎呀，还是得问。这件东西当多少？这要多少钱呢？先生，这脑火就没多给啊。哦，对不起啊，铜草帽、啊。这个说什么您多给我一点，这我也不多要，我就要十块钱，您看成吗？十块，十块干脆要不要？他喜欢这种说话方式。我猜到了，您打算给多少钱呢？一块。认准了。确实有点过分了，昨天一块，今天还一块，你这是一元店啊？你这是啊？有这样的吗？母亲病了急需用钱，又给我一块钱，那够干什么用的呀？当了，又当了，当了，怎么了？听不懂啊？当了，缺钱，唱吧。这么讨厌劲儿的，写。下面您说吧，准备好了啊？昨天我也看见这铜草帽了，我也刚知道原来那个玩意儿叫铜草帽。我真是这个行业我也干了二十多年了，我今天是长了眼了。哎呀，今天有什么新物种了吗？讨厌，写。写什么呀？碎木团旧，钉子拼凑。旅行用的小皮洗脸盆一个，小皮洗脸盆，还写上先生乐鼻子罐都出来了，什么玩意儿呀？小皮洗脸盆，这皮洗脸盆肯定是不漏水呀。那是。哎呦，您是牛皮啊，是羊皮呀、啊，还是猪皮呀、啊？这个。哎呦，小皮洗脸盆好，这多少钱呢？一块。真好，都是一块钱。真不错，写完了，当场撕下来给这小伙子。能人，真是能人，不服高人有罪。真的，昨天呢，我那个什么呀，铜草帽，今天我这个东西叫小皮洗脸盆儿，名字都不重要。
重要的就是我的所有物品都有一个专属的用处。昨天是救火用的，今天是旅行用的，就我这个东西怎么在家不能使吗？怎么就得团建的时候带着它呀？家伙的，您是真了不起啊！一块钱得了，听个乐也是好的啊。咱琢磨一个人的心理哎，活动啊，换位思考，家里边母亲病了，换谁都高兴不起来。这个尤其这么缺钱的一个时间段，这么小伙子也是一样。但是经过这两天荡荡的经历，这小伙子不仅不难过，还有这么一丝的兴奋，这心理感情。哎，小伙拿着当票看着我爷爷，先生，你别走，你等着我，我回家给你找东西去。一溜小跑跑回了家，翻箱倒柜开始找，看什么值钱拿什么，值不值钱都不重要，就想看看我爷爷这个能力所在。最后别说真找这么一样来，冒镜，冒镜。对了，过去有人梳妆打扮用的，可以一边放个帽子啊，一面镜子，这么一冒镜。一面是木头棍儿，一面玻璃镜子，抱着这个帽镜往外就跑，但是他怕这个镜子那儿碎了，镜子那儿朝自己怀里边，这个木头棍儿是朝外，一边跑一边跟这帽镜聊天。哎，你知道你叫什么名字吗？不知道了吧？我也彷徨了，叫什么已经不重要了啊！一会儿你都会有一个新名字，快点吧，一会儿跟你下班了啊！一边聊一边跑，没一会儿到了当铺，到了当铺赶巧是中午，我爷爷在后院正吃饭。到了后院，他那人家刚说吃饭，他就来了。到了大厅就开始喊：“同堂啊，小皮鞋盆，接客了啊，来活了。”我爷爷那筷子刚拿起来，自己又放下。甭问。又是他，还是这位慢慢悠悠的往柜台就走。他刚一动鞋，当下让快点放下吧，等我，没你我活不了了。鞋当下一路小跑到了自己的柜台，把笔拿开，你快点啊，那么不着急呢，你真是的，亏克你亏克你亏克你啊，哈喽你啊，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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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咱俩商量商量，你要缺钱我借给你，别玩我了行吗？不行，没玩过瘾，你看看这个吧，走，把这帽镜腿就送上来了。送上来是送上来，刚才我说了，他跑的时候怕这个镜子面碎了，镜子面是朝自己怀里边，木头背是朝外的，他往上那么一送，给我爷就这么一木头背。我爷爷看这个本儿看了半天，这又是什么呀？这是你们家这么多稀奇古怪的东西吗？看不所以然，这是什么玩意儿啊？这是这件东西当多少？这要多少钱呢？无所谓，不重要。母亲对于我来说，身外之物。我就想知道叫什么名字。一毛当，一毛好，想多了，那一块都没敢花，我打算给您一块，就想让您起名字来的。啊，请大先生快点啊，我掏钱也行啊。哎呀，我爷自己这看半天，都欺负我，他们老靳家传统。哎呀。这是什么玩意儿啊？琢磨半天不知道什么东西，正好一扭头看见院里有一影背墙，过去的院里都有这大影背墙。哎，想出词儿来了，写写什么呀？岁木团旧，缺砖短瓦，木头小影背一个。木头小影背，写大先生愣了，什么玩意儿？木头小影背，木头影背都敢收了。明天来个塑料的四合院，你要不要啊？家伙，这多少钱呢？一毛，越来越便宜啊！老板早就该雇你。这边写着当票，我爷爷这边是抽当，一收当，他把这个帽镜可就撞过来了。
这回这镜子面朝着我爷爷了，这面镜子把屋里这些摆设全映进来了。我爷爷不知道，以为有回事儿。您瞧，赶紧写到相声，咱住了，别忙。还有那有八仙桌子一张，椅子两把，暖瓶一个。哎，那有一人，好像是我。我怎么看他，他怎么看我？这是镜子呀，这面子受好了。